旅游奥地利、捷克，从3月5号到14号，总共10天。3月14号就刚刚说有症状嘛。 但是30号才去就诊，是刻意隐匿不报吗？奥捷团其中一名旅客按338，居家隔离期间就有呼吸道症状，面对关怀人员天天来电，却都没有主动回报，直到解除隔离回诊看心脏问题，医师问诊后裁剪才确诊。那这当然就要请这个地方卫生局再去调查，他到底这个部分有没有说明的部分，到底有没有什么？ 异状了哈。目前卫生局正在调查是否涉及隐匿病况，一旦属实，可根据传染病防治法开罚20万到100万罚锾。好，提罚填写完成。整理目前境外移入的确诊案例，奥捷团目前已经累计5人确诊，其中包括染疫身亡的40多岁男领队。土耳其旅行团总人数15人，13人确诊，比例将近87%。全团32人的埃及团目前有10人确诊，其中1名是接触者，还有8位台湾人去美国自由行，4人确诊。再摊开这些旅行团的确诊时间点，几乎都落在3月15到25号之间。土耳其团从3月15到18号，每天都有2到4人确诊；埃及团从15号开始，几乎每天都有1人确诊。奥捷团则是16到19号陆续传出确诊案例，而美国自由行中标的4人，分别从18到22号确诊新冠肺炎。这些旅行团的确诊者年龄50岁以上的人居多，但专家认为，除了年龄，本身健康状况影响更大。我们知道体重比较重的时候，有时心肺功能是比较差的。体重较重或是有慢性病，甚至是癌症病史的，因为健康状况比较不稳定，免疫力差，都可能是染疫关键。做好防护措施才是真正的救命仙丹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